名山大学古城遗址爆炸最新进展，事故未造成人员伤亡，爆炸具体原因尚未查明。据悉，陆氏集团少东已抵明，参与相关后续工作。哦，哎，500年白驹过隙，弹指间沧海桑田。本座堂堂护阵神兽，你让本座做个2轮的破车吹冷风也就罢了，你能不能好好开？基里，护阵神兽有2头吧2尊？什么2头？看，你兄弟。那是泡泡，3界最傻的灵兽。真不是一个妈生的。你才和泡泡是一个妈生的呢，基里。哎呀，生什么气嘛？不就瞧你们长得挺像的吗？闭嘴！本座高贵睿智，岂是泡泡那未开智的灵兽能比的？切！连条海毛虫都怕。这玩意儿叫海毛虫？劝你别碰，这虫子脾气暴躁得很，被惹怒了，喷你一脸毒气。那剑侠客什么来头？刚成为天命之人就能单杀3星妖锋，放眼3界能有几个？绝对来头不小。剑侠客大神666，剑侠客哥哥走花路吧，嘤嘤嘤。什么哥哥？要我说，肯定是个冷酷内敛、沉默寡言、气场超飒的美女。美女，我已经给你送了上千次外卖了，每次不是薯片、汉堡就是炸鸡、辣条，要多吃蔬菜，多运动啊！哦，对痛经也是很有帮助的。记得多喝大枣红糖生姜水啊！剑侠客，听这名字一定是个潇洒飘逸、优雅体贴的帅哥。嘿嘿。别争了。总之，剑侠客是个高手没跑了，深不可测，行事低调，不鸣则已，一鸣惊人。不好，危险！停车！还能这样玩的？弟弟，这智商没救了。有病啊！赶着去投胎啊！精神病就别出来了。这小子哪儿冒出来的？天命之人法则没看过？哼，我见过他，是个憨货。有武器，快跑啊！让开，快让开啊！让开，让开！哼，海毛虫微毒而已，哪来的缺心眼？5秒之内，我要这家伙的详细地址。哎呦，这人搜了！任这小子折腾下去，整个3界的人都要知道天命之人的存在了。天书还不动手？再不快点儿，人就要被精神病院收走了。本台消息：11点30分，一男子突然冲上名山市医院之路人行横道，致多车追尾。据目击市民称，该男子稍前曾在名山公园散布毒气谣言，造成人群恐慌。因男子已有精神分裂、被害妄想等症状，名山市精神病院已派医生前往处理。
那家伙就是剑侠客！天命之人法则第2条，不可伤害平民。第3条，不可在平民面前随意暴露身份。第11条，不得因非不可抗原因引发动荡骚乱。你刚成为天命之人半天不到，接连触犯多条法则，你可知罪？天命之人法则？什么玩意儿？别搁这装傻！千里传音阿婆婆注册第1步就是熟读天命之人法则。千里传音阿婆婆，又是个什么玩意儿？哼，演，继续演。阿婆婆，啊！啥时候装的？这也忒流氓了吧？不知者无罪，我什么都不知道。这小子好像真不知道。哎呀，早跟上面人说了，流氓软件要不得，现在咋整啊？我来判判。剑侠客林一帆，触犯天命之人法则第2、3、11条，念在初犯，只警告罚款，稍后你会收到处罚详单，就此结案。为什么要罚我款啊？我又没……哎呀，行了行了，对外事务部下班了，有什么事儿明天再说。哎呀，这小子刚填的登记表啊，找到了。主人林一帆，灵宠名，吉里吉里，物种。护阵神兽。